能成为全球大视野的一份子。订阅、按赞、加会员，全球大视野直播线上见。到底有没有优抚呢？好，美国国会举行半世纪以来第一次关于 UFO 的公开听证会，也引发了各界的震撼关注。五角大厦的官员呢，表示现场曝光无法解释的神秘影片。他说呢，这些影片影像当中出现的到底是什么？反正呢，不明的这个飞行物越来越频繁的出现在空中，已经构成了美国的国安威胁。甚至还透露说，美国的军机至少有11次差一点跟这个不明的飞行物体在空中相撞。就在美军拍下这段影片后七年，美国国会举行54年来首次主题关于幽浮的听证会。五角大厦官员当场要大家一起看看这些首次曝光的神秘片段如何解释。What appears to be triangles, some flashing, recorded several years ago.Off the coast of the United States. 官员起身播放影片，一个金字塔形状的飞行物体不断闪烁，从一架飞机的驾驶舱旁飞过。还有一名海军训练飞行时，窗户外出现了一个银色的球状物体伴飞。对比过往对 UFO 的印象，表面光滑到像颗金属铁球，会是 UFO 的本尊吗？以及这形状整齐的三角形。And have we attempted to communicate with those objects? No. So we don't even put out a.Alert saying, you know, U.S., identify yourself. You are, you know, within our flight path or something like that. We haven't said anything like that.We've not put anything out like that. 听证会加码爆料，美国军机过去至少11次差点和不明飞行物体空中相撞，已构成国安威胁。美军手上还至少握有400份不明飞行物报告，除了部分解析出可能是来自大陆或俄罗斯侦察武器黑科技，或者是美军自我研发但不能公开的秘密武器。不过多数答案成谜。听证会结束后还举办闭门机密会谈，外界认为美军手中应该还握有更多更离奇劲爆的秘密画面，暂时无法。公开，记者综合报道。好，不过说到了美国军机啊，现在美国也很怕，如果大家都不买 F-35， 那他们可能会撩紧哦。因为现在阿联酋拒买 F-35， 据说呢，英国跟日本也要削减 F-35 战斗机的采购数量。好，俄乌战争打到现在好像没有停止的迹象哦，所以美国是不是要俄乌战争继续耗下去？有另一方面就解读，因为呢想要削弱普丁的势力，另一方面呢拜登想要借机要联合美国的这个几大军火商，向他们的盟友推销先进武器，例如呢最新的5代隐身战斗机F-35。 那美国的军火巨头洛克希德马丁，他们王牌产品当然就是 F-35 战机了。在研发过程当中呢，花了非常多的钱，如果要回收这个研发成本，就必须要确保 F-35 大卖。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是不是利用俄乌战争在推销战机呢？好，再来，俄乌战争期间呢，德国跟加拿大还真的呢先后就采购了 F-35 战机。那让拜登意想不到的是，英国、日本两大盟友呢似乎在背后给他捅一刀。在这个月初呢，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啊，他会见英国首相强森，好，两个人呢就开始讨论要联合研发新一代的战机，这意思是不想跟美国买吗？再来呢，初步达成了意向。那军事专家就分析啊，一旦啊英日如果联合真的研发出新一代的战机大成功的话，那真的会大幅度的削减买 F-35 的数量，对拜登来说当然是他最不想看到的。再来呢，希腊跟土耳其的心结好现在又闹上了空中了。我们来看希腊总理呢米佐塔斯基，他去访问美国国会跟白宫的时候，他就力主说他们要买 F-35， 那同时呢说服华府，你们不要卖 F-16 给土耳其，也不要为安卡拉的老旧 F-16 战机升级。好，因为前一阵子啊，这个土耳其呢 F-16 说一直干扰这个希腊的边境啊，所以希腊非常的不高兴。但是土耳其也不甘示弱哦，在这个礼拜呢，据说会访问华府，因为他们也要去说服美国嘛，希望呢他们可以以4亿美元，将近120亿台币来升级老旧的 F-16 机队的飞弹、雷达跟电子系统。不过呢，这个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呢，他誓言啊要阻止芬兰跟瑞典加北约，好让蒸汽事件。
好像变得更加复杂了。好，其实呢，土耳其啊，他当时因为呢，他坚持要买俄罗斯制的 S-400 防空系统，所以呢，其实美国也很担心，因为呢，他先进的这个雷达系统啊，可能会让俄罗斯莫斯科可以暗中刺探F-35， 结果呢，在2019年就决定啊，把这个土耳其安卡拉就踢出这个 F-35 的专案之外。不过呢，俄乌战争爆发之后呢，这个土耳其的埃尔多安呢，他多次的斡旋。那么希腊的部分呢，佐塔斯基啊，他就在这个国会演说的时候呢，故意意有所指的警告，要美国呢不要通过出售土耳其 F-16 这个案子，就是因为呢他们最近的这个空中边境的纠纷。那最近呢，美国的海军上将马丁吉尔迪他就说，台湾啊，你们要升级这个武器跟训练军事力量来防范来自大陆的潜在威胁。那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呢，今天就表示，他说美国在台湾问题上根本就是违背承诺，必遭到历史的惩罚。美方的有关言论违背美方在台湾问题上对中方所做的承诺，干涉中国内政，中方对此坚决反对。中美建交公报和817公报明确指出，美利坚合众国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并承认中国的立场，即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中美上海公报也指出，美国认识到在台湾海峡两边的所有中国人都认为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美国政府对这一立场不提异议。美方一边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一边又渲染所谓大陆侵略台湾的威胁，一边表示不支持台独，一边又从国务院网站上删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不支持台独等表述。美方这种自相矛盾的行径，不能不令人质疑美方声称的坚持一个中国政策的严肃性、有效性。背信弃义不仅损害自身的形象，也将付出相应的代价。在台湾问题上违背承诺，必将遭到历史的惩罚。我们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规定，将不支持台独的表态落到实处，以免严重损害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好，再来我们看到大国的竞争，美国四艘航母齐聚东北亚，到底是来做什么的呢？大陆媒体揭露美方的下一步，观察者网站呢引述美国国防部的这个消息，美国海军的两栖攻击舰地理波里号呢已经抵达了第七舰队的辖区，这是美军现役的两艘美国级的两栖攻击舰呢首次的齐聚在亚太，这也是美国海军这几年来呢首次在西太平洋凑齐了林肯号、雷根号、美国号两栖攻击舰，还有地理波里号的两栖攻击舰，四艘准航母，这意味着什么呢？美军是不是接下来在几个礼拜之内，在中国海边、中国周边的这个海域会进行更多的军事行动呢？那美国的海军表示啊，这一次的实验呢，他们是要应对大国竞争时代以来高技术的作战环境。那其实呢，在上个礼拜呢，美军部署在日本横须贺的雷根号航母，还有菲律宾海的林肯号航母就已经出海了，当时候呢其实就对辽宁号形成了一个南北包围这样的一个态势。大陆的环时报道呢，美国的空军杂志啊，其实最近也说美国很多专家呢最近他们齐聚线上，因为他们要庆祝一个美国空军协会的米切尔航空航太研究所一个新机构，这个机构叫做无人机与自主研究中心的成立。好，讨论什么呢？如何把上千架无人机用在对中国作战。但是呢，这个大陆的专家张学峰他表示，无人机用于未来空中作战的确地位很重要，而且是革命性的。但是呢，他点名他说这几位专家呢，实际上也只是把无人机一些众所皆知的功能用在涉及台海的场景当中，是要来博版面吗？张学峰就认为，这几位美国专家说的这个观点只不过是好像给刚说到那个新机构成立一个站台式的表演而已，好来播版面的，希望未来可以获得美国国防部或者是国会的
口口，没错，就是呢，希望啊，美国的空军无人机计划的重金支持。不过最近呢，倒是大陆的航空界有一个新消息，国产大陆国产的大型客机 C919、日前呢在上海浦东机场首飞成功了，外号九妹、据说它五年来、接下来五年哦，这个订单呢是超过千架的、马上就有人在讨论波音是不是要换对手了呢？有网友说呢，哇，终于怎么说都是自己产的，用起来比较安全。那中国商飞公司呢，目前是有六架的飞机在进行试飞，预计呢，2023年的时候呢会批量交付，到了2025年呢，具备有年产50架的能力。那陆媒也透露说 ，C919的订单呢已经达到了1015架。去年3月份呢，中国的东方航空跟中国商飞呢就正式签了购机合同，首批呢是买5架，这也意味着东航呢会正式成为 C919全球首家的启动用户。啊，当时候的东航的副总经理王永勤呢，就对媒体说啊 ，C919的飞机质量呢，跟波音737还有空客 A320 来比，一点都不差，而且价格呢也很不错。在今年5月份的时候，其实当时东航就披露一个最新的这个预算案，其中就提到了国产的 C919的引进目录单价是$0.99亿。他说同批引进的空客 A350-900 的飞机呢，目录单价是$3.17亿。波音7879的飞机目录单价是$2.93亿，好，表示它比九妹呢贵了3.2倍，还有2.95倍。不过呢，这个数字啊，恐怕就听，因为呢，民航专家表示呢，林志杰就说 C919是窄体机 ，A350 跟 B787 都是可以飞国际的这种宽体机，而且价格差很大。同时他说这个目录价等同于是帮你打折前的标价，所以呢本身是没有什么参考意义的。他说呢，因为呢买飞机啊打折还是比较大的。另外呢，中国商飞跟波音公司市场预测未来20年中国类似这种 C919 的类窄体客机的需求量每一年可以达到300架左右。那再来呢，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辽宁舰目前呢在太平洋继续的进行演练，那日本就非常的关注了。日本的海上自卫队的海上幕僚长酒井良他就认为呢，不难想象这会比海上自卫队跟防卫省所预想的更快提升水准。好，辽宁舰呢这次是5月2号进入太平洋之后呢已经滞留超过10天，日本派出海上自卫队的护卫舰负责警监。那因应辽宁舰的舰载机起飞啊，日本的航空自卫队的战机也紧急升空警戒。好，再来刚提到的东方航空买了 C919， 但是呢在今年其实有一件案子呢让大家还是觉得相当的遗憾，坠机事件。那么现在呢还在调查当中。还记得吗？日前啊发生坠机意外的时候，其实很多媒体就在统整了，就是最近几年呢波音737系列重大的飞机事故。但是呢最近好像这个西方媒体的报道突然间有了不一样的声音，是在带风向吗？好，这个报道是说呢，调查人员正在调查是否是因为驾驶舱内有人故意采取行动而造成的。所谓故意呢，就是人为的刻意俯冲。美国之音引述路透社17号的报道说，两名呢听到有关情况汇报的人士说，到目前为止呢没有发现有机械故障的证据。华尔街日报引述他说，熟悉美国官员初步评估的人士说，从坠机客机上找到黑盒子的这个飞行数据显示呢，驾驶舱中有人故意让飞机坠毁。那美国飞机制造商波音公司呢，他拒绝对于这篇报道做评论。他说，记者有问题，你把这个问题提交给中国的监管机构。那美国的国家运输安全协会 NTSB 也没有做出评论。中国的民用航空局呢，他也表示呢，网络上提到有关坠机是蓄意的这些传言呢，他做出回应说，这些揣测啊会严重的误导社会公众的认知，干扰事故调查的工作。那大陆的民航局也强调说，美方其实根本没有向媒体发布任何有关的调查讯息。那么就在今年4月17号，东航也已经恢复继续飞波音737-800的机型。好，再来呢，我们说俄乌战争，真的已经更感受到
影响到我们的日常了，全球的物价都在涨。好，接下来吃拉面一定也是贵爆了。好，主要呢是因为啊战争的冲击，国际粮食市场的价格持续的走高。那印度呢又因为今年热浪来得比较早，他们现在又开始禁止出口小麦，面粉也就跟着涨了。像是南韩的国民美食炸酱面，这个价格居然比去年贵了15%，刀削面一碗呢没有台币200你吃不到。日本的拉面创下了历史新高价位，大口大口吸拉面超过瘾，超过70%的日本人平均每周至少会吃一次。但俄乌战争推升原物料飙涨，印度又禁止出口小麦，高度依赖进口小麦的日本物价涨不停。日本国内拉面价格破新高，现在每碗609日元，约台币140元，创下2000年开始统计以来的最高价。除了面粉之外，受国际大豆价格上涨影响，面汤中的酱油一年内涨了近6%。一向在当地是平价美食的拉面已不再亲民，物价狂飙的还有南韩，面粉狂涨，首尔一碗炸酱面要6000韩币，大约台币152元，比一年前涨了14%-15%。至于民众喜欢热乎乎的刀削面，现在一碗要价8000韩币，冲破台币200元。面包或汤面、干面太贵吃不起。原先已经涨价10%的可乐、雪碧，现在又要再进一步涨价，主要是受到国际油价走高，商用二氧化碳的产生量骤减80%，一瓶500cc 的可乐或雪碧要冲入1升以上的二氧化碳，丰富口感。如今二氧化碳不足，韩国可乐价格恐怕再掀新高。记者综合报道。还有呢，缺油，油也变得很贵啊。我们来看这一盘酥酥脆脆的到英国去必吃的炸鱼薯条，现在说因为战争造成了食用油的价格飙涨，你知道吗？很多店家压力很大。根据 CNN 的报道呢，未来9个月之内呢，你知道吗？在全球全英国超过1/3，这是大约有3000家的这个炸鱼薯条店面临倒闭的危机，主要就是因为成本太高了。一年前呢，炸鱼薯条的价格呢大约是台币252元，据说现在已经涨到了台币306元，已经涨了21%。那么在印尼的部分呢，4月份他们就宣布棕榈油出口的禁令。那印度5月中呢也禁止这个小麦的出口，食用油、面粉都在涨价。那南韩的民众呢，他们就很烦恼了，因为所有的东西都变贵，炸鸡、糖饼等小吃跟着涨价。不管是炸炸鸡还是煎糖饼，日常生活处处得用到油，但南韩却经传缺油危机。超市大卖场挤满人，大家都来抢买食用油。有的卖场贴出一人限购2瓶，有的更严格，一人只准买1瓶。由于俄乌战争持续僵持，再加上印尼4月底开始宣布全面禁止棕榈油出口，大幅冲击全球市场。南韩食用油价格以桶18公升为例，今年涨到韩币55000元，大约台币1200多，是去年的2.75倍。小吃店老板苦哈哈，直呼真的撑不下去。어떻게든버틴다고버티고있었는데지금이제기름값까지또인건비가오고다올려놓고또기름값까지오른다고하면저희입장에서는어쩔수없이뭐가격인상을할수밖에없는부분이되는거죠。俄乌开战3月已经让小麦涨了一轮，全球第二大小麦生产国印度14号又闪电禁止小麦出口，连带影响含有面粉的泡面、面包等食品价格可能攀升。不过南韩主要从美国和澳洲进口小麦，这回渴望逃过一劫，但全球性的面粉大乱恐怕即将上演。记者综合报道。旺旺水神，还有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台一直在喷烟的这个叫做旺旺水神雾化器，哪里买呢？可以到快点购的平台来购买。好，同时呢，现在中天的观众有好康哦，你上快点购买雾化器会送水神，也推荐大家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R588 可以有相关的折扣优惠。